电商大小事，带你了解最新电商事，跟你分享7月22号到7月28号的3则电商大事。第一点，赖购物推出了省钱助理来帮你省荷包。屁，那明明想这样子 P 的省钱的皮逼我多花钱。好，那赖推出了名为省钱助理的 Chrome 插件，现在除了可以比价跟提供历史价格，透过连结消费还能获得 Live Points。那这个功能不用想，就是在扩大那个 Live Points 的影响力。第二，淘宝推海外免运费服务。淘宝于今年8月3日起提供服饰订单，只要达到人民币99元就能免运。此举会很严重的冲击台湾服饰电商市场。第三，486开呛机师詹姆士。有个 YouTuber 叫型男机长詹姆士他讲话超靠北，脏话有够多被前女友指控性侵与恐吓，486公开声援受害者。而我建议如果品牌端要找合作的网红，那最好避免找这种靠偏激红起来的网红，你知道，选择老牌网红会比较安心这个老牌网也不是说不会翻车啦，你看九妹但是就还是找一个没有前科的嘛那记得关注加爱心，我是电商 Tony 陈，你以后做电商会用到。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这个影片那我这节目会跟你分享上周在电商领域发生什么有趣的新闻我会挑出3则我觉得重要的新闻，并且跟你分享我对这些新闻的看法，让你轻松掌握电商脉动。这一集我们讲的是7月22号到7月28号所发生的电商新闻。第一个新闻，赖购物推出省钱助理帮你省荷包来，这个我念标题给你听。赖购物再升级，省钱助理帮比价省荷包，首安装还赠点数简单讲一下这个新闻就赖购物最近推出了一个名为省钱助理的 Chrome 插件，它是浏览器的插件不是就跟 Shopback 一样，对不对那这款插件可以直接帮你比价让你不但能够看到哪间购物平台的折数最多，还可以知道历史价格。那如果是跟赖合作的商家，还可以得到 Live Points 的回馈就赖点数啦，那外面吃饭喝咖啡什么的都可以用。尤其是手摇，我看那个手摇的消费用 Live Points 是大众。好，那我是这样看这新闻就我一开始也不知道你做这干嘛，这什么时代，手机时代那边 Chrome 插件那赖本来就有自己的赖购物但它不管是 in app 还是它自己的 app 它都有嘛。那如果想要做这个外挂来跟这些购物平台竞争，怪怪的然后因为现在大家价格差不多嘛那我去装我装了这个外挂之后我就懂了突然就懂了。来，你看这张图你看那我就随便搜一下咖啡，最下面就是它长出来的商品点进去以后会先进它的赖购物赖购物的页面，再往下点才会进对方的购物网站就是他要做一个中转页面，然后又觉得说中转页面很干所以他给你看一个什么历史价格好像有东西这样然后进去才到那个人家的店面里面去。所以结账这件事情还是要在别的购物平台完成就是金流还是在别的地方。那你觉得他为什么要把这个利益拱手让出去，就直接在赖上结账不就好了这样金流都过他，对不对那我的猜测是这样就是他这个举动没有要干嘛，他就是要扩大他 Live Points 的影响力如果你常跟朋友聚餐或者这边喝手摇你一定有遇到人家问你说可不可以直接 Live Pay 给你或是现在很多人线下购物也很习惯用 Live Pay 来付款外面很多手摇餐厅也是 Live Pay 我现在看还有夜市也在 Live Pay 蛮屌的其实夜市老板一定是很讨厌 Live Pay 的因为他款期比较长嘛那他现在想要吃就是线上购物的这个场景，让你在逛购物网站的时候会多拿一个 Live Point， 那未来你就有可能更频繁的使用他们的服务。来，第二个新闻，淘宝推海外免运费服务来简单讲一下这个新闻挑战 Temu 吸引淘宝推海外免运费服务这个新闻就是淘宝将在8月3号推出服饰订单海外免运首批开放的市场包含新加坡、马来西亚、韩国、台湾香港、澳门。那我是这样看这个新闻来了，它终于来了我们之前一直在讲中国
它现在就在通缩嘛，然后他们生产力过剩嘛，那就变成说他们现在是货比人多的状态，所以他们打海外市场是赚取外汇呢，这个国家政策上一定支持，他来倾销我们台湾会发生什么事这个第一枪出来了，淘宝第一枪我现在录影的当下，它已经公布了，而且我的同事已经买得很爽了就这边写淘宝虾拼免运了，满99元，只有台湾8月2号立马下单，服饰类人民币99就免运，那你这个换算出来台币的话是448块，女生在买衣服有在跟你448块就 OK 就收兵的吗？没有嘛，对啊，所以大概每一单对女生来说都是免运。现在第一批进来攻城略地拿到这个运费补贴的是服饰那我们要先看一个事情，就是它现在的免运门槛等于台币448现在陌陌免运门槛是多少？超取399，宅配490，对不对？所以它的免运门槛是比台湾本土的宅配还低，但也没低到哪里去这是第一个破坏点，就是基本已经持平我们台湾的冠军这个陌陌他们怎么做，他已经有本事去跟了。第二个破坏点就是价格很多服饰类的产品都从中国批进来的嘛，这也不是秘密这个就很简单，买淘宝买1688，买台州开山网买那个什么女鞋网那种直接是货源自己一个网站的，你买1688都逊了啦有所谓的货源网站。那以前还有一个卡一个叫批货的门槛批货散单你就不好处理嘛，你要拿比较多现在不是现在你淘宝随便你买服饰类几乎都免运了而且衣服这种东西最能够满足女生的购物欲，这个对于很多服饰店来说绝对都是降维打击。五分谱说奇怪，你们现在是看我还不够惨是不是，还踢我一脚？你现在就等着看吧半年1年以后多少服饰店会受到影响，谁还能撑？我问你这个我们讲八卦的时候我在讲，我有一些我自己的思考。第三个新闻，486先生开呛机长詹姆士486你应该知道吗？机长詹姆士他没有486红，但是你可以去看你能忍受的话，全篇都是他妈的什么什么全部都是脏话，那你就去看。但是他跟馆长脏话的口味不一样馆长那个是直接臭干他屌他那个是语助词就这样。好，来简单讲一下这个新闻它标题叫做486先生开呛机场詹姆士，施暴神隐回应超弱，喊话向男子汉出来面对就一个 YouTuber 型男机长疯狂詹姆士被前女友控告性侵、恐吓及伤害，然后486就跳出来声援受害者。我是这样看这新闻的这应该8、9不离十女方怎样？她有照片有录音证据什么都有都知道机长詹姆士的大小这样。那最后就看判决的结果是什么按照惯例，我当然还是会去看一下那个詹姆士在社群的贴文里面呢还是有很多人在挺他这个社会给网红 KOL 的容忍度真的太多了就公众人物要做个表率，而且我会觉得说现在国家就网红凭什么嘛？就凭什么那我有另一个频道，好像我也会被人家叫网红，但凭什么？我自己都觉得凭什么？国家的明星怎么不是一些伟大的科学家然后那个先烈们那是一些网红们怪怪的那你看什么吸毒的搞诈骗的这个都可以有人挺那有时候真的是看不下去，不过这没办法我们就做自己的本分不要，至少我们自己不要因为以后有个频道红了以后，然后上新闻，然后是负面的，这样就好。那如果你是会跟网红合作的品牌我真的还是建议你要那种你看偏激的、剑走偏锋的，因为你真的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出事。那如果你会怕，你就是已经找那个没有前科的老牌网红，会比较爱惜羽毛。我说的是会比较，还是有人翻车九妹，对不对那也知道什么界限不能踩，这样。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7月22号到7月28号的3件电商大事。第一，赖购物推出省钱助理帮你审核包。第二，淘宝推出海外免运费服务。第三，486开呛机长歧视。讲八卦讲八卦。好，我们先来说就这种淘宝服饰大军压境的情况之下，那你做服饰的，你又不是大牌子你又不是 GU Uniqlo，
好 ，Uniqlo 那种是算了，神仙打架哦，那你要怎么生存哦？我先说结论哦，你要不要转行？我讲2个我的观察，第一个，10个女生要创业哦，5个说要卖服饰，5个说要卖甜点蛋糕哦，然后都很辛苦，这个赛道就不 OK 啦，就是对没有资源背景的人就不太 OK， 胜率、生存率太低了哦。而且服饰还有天生的问题，囤库存，对不对？你今天不是这样呢？这个有 S、M、L、XL， 你就算只卖女生，嘿，那啊，你真的是服饰哈，我看到我都会怕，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就这么没有经验，然后这么敢去做。好，那第2个观察哦，还是有人可以活得下来，而且会活得越来越好哦，就是网红哦，就是网红直接带货，我不是说开直播啊，1、2、3上链接这种哦，而是说他就是真的去，反正就网红在带的衣服啦，但不是那种偏激的直播什么没的。按照说哦，他请工厂弄了这舒适的面料，然后怎样，服饰哦摆在你面前，你爱买不买的哦，因为你知道淘宝有更便宜的，我可以找同款，找相似啊，然后以图搜图啊。那今天就是多一个网红滤镜哦，这个是那个谁弄的哦，那个谁弄的，网红来弄。所以做服饰创业的品牌或姐妹们，你们就露脸吧，你们就拍片吧哦，你们就让自己成为网红，你不用很红哦，你 IG 哦大概5000订阅哦。然后你的 YouTube 也不用很多，你大概1万订阅2万，这都要很烂很废那你去吃你自己的客群反正就是这个衣服什么牌子也不知道，但是这个网红在推的。好，那这样子就有机会那网红可以走很特色的比方说大码这个在中国其实赛道都被中国人太多太内卷了就大码就是胖胖的女生我们不要讲胖我们讲那个比较丰满的女生。好，那他们也有他们衣服很难买很难找嘛你就做这边的网红不一定要跟人家比什么修身显瘦你去做那个大码女生专用的这个赛道那还有你可以去做那个身材超级娇小的女生，就是她太矮了，大概140、150公分，好像出去买童装差不多的这种也很难找衣服然后或是你做那个赛道就是非常雄伟的女生，胸部太大会不好找衣服，这一个那个朋友跟我讲的所以他们也是很困扰。然后好看的衣服通常也不支援到这种，怎么会有特规让你穿？别人穿拍片很出片很好看，他穿看起来超色情他就不敢穿。就这样，大码赛道都是可以细分的。然后你做网红，然后你还带货，大概就是这样。这是我认为在淘宝夹杀的情况之下，你还是可以卖你的货的原因。那当然，如果你的东西就让人家以图搜图就去淘宝买了，那你也没用所以还是看有没有办法去贴个牌啦。服饰的贴牌没有你想象中的贵大概3、5万块就可以做一小批衣服出来卖，试水温了。所以网红现在这个时代不缺货啦不缺货啦，缺什么？缺信任的带货人就这样信任你不然你看馆长，对不对？馆长卖什么都可以卖嘞，衣架也可以卖。奇怪，还不是健身房衣架服饰好像还有关系。我还看他卖很多有的没的，对啊凭什么？凭他是网红大家就跟他买就是这样。你去做这个赛道，然后你不用像馆长那么红。你们爱红不红？那有你的固定客群，这样子就可以了这样子就可以了。这是我观察到，在大军夹杀之下，你还能活得不错，蛮滋润的，甚至你还有可能扩张的一个方法，一个赛道跟你分享。我是电商 Tony 陈，我想要将我会的电商营运技术，慢慢透过拍影片分享给台湾零售中小企业，提升台湾电商的实力，让台湾的好商品卖到全世界去，做出台湾的国际品牌。那品牌电商的起点就是自家购物官网。你们家需要架设品牌电商官网，我推荐 Cyberbiz 官网，仓储、跨境 POS 一次搞定。很多国内的大品牌商都是使用 Cyberbiz 的电商系统。要做自家品牌电商官网，不知道从何开始？我提供给你便宜又好用的系统，资讯栏有连结，点进去填写完联系资料，我会打给你，看看你是遇到什么问题。那你也可以准备好问题来问我。Cyberbiz 让你少走弯路，多多赚钱。记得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我会持续分享更多电商的资讯。我是电商 Tony 陈，我们下集影片再见。